医学顺从性，就是说你一定要让它很好做，不然就没有效量。所以我们就开机就有效。当你过敏的是尘螨的吃它的皮屑的分泌物、流口水的分解酶，它才有办法消化皮屑才吸收。所以它身体很多这个酶酵素，然后它排便也是。好，所以这些东西又会乱飘，又会吸进去，然后被你吸进去之后就过敏了。所以大部分并不会飘起来，少部分才会因为人活动扬起来。可是大部分是在这些地方。那我们的做法是断化学键，一断掉它就不是原来的东西了。那即使吸进来也没事了，所以就不会有过敏反应了。